哦，这个很难，让我们的儿女成为他自己，而不是想操控我们的儿女。我去英国开会的时候，我女儿填志愿竟然填到师大，我说你怎么填师大呢？你要不要教书？她说不要。啊，你怎么占人家名额呢？因为我跟她模拟好了，她都不是到台大或者清华，她就填师大。我说好了好了，你要读那里，我尊重你，支持你啊。她说我不要，我要读医。我说你干嘛要读医？她说因为你逼我读医，所以我不想读医。现在你不逼我，你尊重我，我想读医。哦，就带她去参加，让她重考，第二个就读医。像我们老二，我们老二也是很有意见。他填东海，分数到东海，我说你为什么不填东吴呢？你读东吴的注册会，爸爸在那边上班，你注册会一年一学期才8000块，你到东海，拜托爸爸宿舍加起来将近7万。他说我为什么要跟你在一起？我说我有那么丢脸吗？他就是不要。小去读了几个月，又说不读了。哇，我尊重他，又重考。哇，我们家孩子前面2个大学读2间，我们的老幺读4间。哦，真的终身哇吉祥。追求自己，让他们成为自己。啊，最近我们东吴有一个研究所，就是跟我讲说，我老爸老妈一直要我考法官、律师，我就是不要。他说我难道不能做自己吗？我在 Facebook 给他按赞说，我希望你好好做自己，找到适才适性的。亲爱的，不要认为女生只能当老师，女生只能做什么？我们家是相反的，我们家是男生喜欢当律师、当老师啊。我的亲友都说你读到歹呀，你没有查某读医哦，啊查某会读做老师得啊，啊我查某咧做医，啊查某咧做老师。其实我儿子暑假在澳美当 intern。澳美的那个主管、那个经理非常欣赏他，说你毕业后来找我，我薪水3万7起跳，我保证1年弄到5万块。结果我儿子要毕业的时候，他去找我儿子说：“走，跟我去大陆，我现在被聘去1年2000万，你跟我去。”我儿子说不要，他读研究所。结果他说：“你打个派呀！”他说：“你在我澳美的时候，你做的那么好。”你怎么去当研究所？你读研究所，这个设计人没有在读研究所。我儿子坚持读研究所，然后读完了去当老师。哦，他们那个经理实在对他很不能谅解。可是我儿子就认为他这一生最大的恩赐跟能力，他会用在启蒙这些国高中生。哦，他最近把他的教学那个铺上去。哦，他们师大研究的老师欣赏的不得了，连同学说，他们的同学跟毕业生说：“我可不可以当你的学生吗？”他用那个全开的纸画了全校都每一个画了以后，哦，他一直启蒙，画得很精彩。他请他们老师来，他们下来看了吓到了，整个他说怎么可能画出来这种东西？怎么可能有这么设计？他走他自己的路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男尊女卑这条路错了。应该走的是适才适性，我们一起祷告。主，亲爱的主，帮助我们，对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，对我们家人的儿女，对我们的兄弟姐妹，求主让我们从上帝的眼光来看他们，接纳他们，帮助他们，成全他们。主啊，帮助我们教会的弟兄们，已经结婚的弟兄们，学会对自己的母亲、对自己的妻子表达感恩，感谢他们的提携，感恩他们的成全。主啊，帮助我们的家庭更美满，因着我们家庭的美满跟相爱，带给我们的儿女充满了尊荣跟安全感。求主赐福，也赐福我们教会还没有结婚的这些青年们，让他们能够两性平权，互尊互爱，能够建立一个互为主体的生活，而不要受传统华人教会男尊女卑的影响。求主帮助我们走出一条路，成为这世上的盐，成为这世界的光，地上的盐。奉基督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